公司来岛上团建，回去的时候小涛开船自己走了，把我们扔岛上了。坐2艘船去的，我绑船的时候没系紧，另一艘飘走了。上岸之前，我再三嘱咐过把船系好，他就在那笑笑也不说话。结果玩的时候看到一艘船从我面前飘过，微笑不是礼貌，而是一种警告。走的时候没有跟他们说一声吗？我上船经过他们同意了。当时他跟我们拍合照留念呢，拍完我一看拍挺好，我说你上船吧。我还问他了什么时候上船，他和我说立刻上船。我他妈让他上传照片，说完他上船就跑了，还跟我说闯个大意，我大他妈！也不能怪我，租船那家就不靠谱，船上的绳子系得就不紧。船是谁负责租的？我租的。那店家说他是家传媒公司，没想到船没了。我们多拉几个同事呢，也能少几个受害者。不患寡而患不均，我要是再走几个，剩下的不得记恨我吗？我可不傻。难怪今天在岛上又给我们烧好，又给我们抓鱼的，还让我们吃饱点，晚上别饿着。康哥，现在回不去了，晚上吃啥呀？没事，平静的海面培养不出优秀的水手。藤壶啊！看到同事能靠自己活下来，我就放心。我说来接我们，人家下班了，明天行吗？同事确实给你们添麻烦了，这麻烦太大了。本来下午回家还有事儿呢，把我们工作安排全给打乱了。你登录邮箱，把方案发给我。你先别急，王总，你等我们先登录完，我再给你登录邮箱去。完了，我这边工作也耽误了。你们做的挺过分的。我已经联系到船去接他们了，闯哥，我联系到船了。靠谱吗？我是那个传媒公司吧？不是，这次船家叫一帆风顺。哪个帆？帆船的帆。我们这待会儿也行。我一脚刹车，弹簧都崩出来了，腿撞折了。这二手车我是不买的，他必须把钱赔我。卖的时候说好了，概不退换。看他是同事，我才便宜卖他。再说了，我车性能没问题，是他技术不行。我看前面标牌限速是60，踩了脚刹车直接干到80了，越刹越快。我这住院花了不少钱。那是他开不惯，这车我改过，我控制欲比较强，得轻点2下油门才能刹车。双击刹车呀，这你也敢卖？我也没逼他。当时是怎么怂恿同事的？他他妈忽悠我，告我放心开，保证一车送走我，说这车开起来特别有纪念意义，开的都是情怀，充满了故事。这车前任车主出事故都走了，出殡的时候都用这车拉的，还不够有纪念意义吗？这车况我都跟他说清楚了，怎么能反悔呢？我当时也是图便宜，先借钱就给买过来了。我一看那大绿本，光过户就过了6页，关键前任车主都出事没了，就剩合还了。那车什么牌子的？奔驰。赶紧把钱还我，你那车我开不了。我这又住院又上不了班的，下个月房贷我怎么还？担心住院期间没收入，你可以投份收入险，像这个青山寨收入保障险，生的大病按月赔1万，失去治疗的话每个月都能赔，最多累计能赔100个月。相较于重疾险，只要40元就能有100万的保障，包含70种高发重疾，像你这个骨折手术、急性阑尾炎手术、住院都能按比例赔付。青山寨是由国内3家头部保司联合蚂蚁保平台共同推出的，上支付宝搜收入险就能看到了，而且投保后在线上就能看到电子保单，理赔流程也简单。一会儿我也买一个，那你也得把钱赔我啊。赔不了，不过我还有个2手跑车能半价卖给你。谁买？保时捷。我们上学的那条好腿子。你知不知道，因为你同事中午都吃不上饭了？啊？中午我们从冰箱里拿饭，一开门一股花荤汁味，臭豆腐、螺蛳粉，还有个过期的鲱鱼罐头，给我们放的熏臭了，我们咋吃啊？那冰箱公司的都往里放吃的，我不能放吗？再说每个人喜好不一样啊，你闻见味儿了吗？哪有味儿？你去的不是时候，你等中午再去看看你就知道了。是这个吗？你俩呀是真的给我们找事儿。你非要吃这么重口味的吗？我不觉得呀，他们觉得臭，我觉得香。你咬在嘴里，汁水爆开，进入你口腔里的每一个细胞，让你不兴奋吗？今天看见了，这办公室上的兄弟现在都没法工作，关键是自己习惯了，别人闻的是毒，他闻的是奶。就没有什么解决办法吗？他要是不解，干嘛去？上厕所喘口气儿。活不起就死，矫情你妈！除了这些，你就没有别的爱吃的吗？上汽大众推出的9星月饼，都吃得起还造月饼吗？今年是上汽大众40周年。和杏花楼联名推出了限定9星月饼，从这外包装就能看出特色吧。口味有红酒、桂花、威士忌、酱香4种，每个口味的酒香都浓郁又特别。可算有一个同事爱吃了。还有分别定制的车型卡，0度 L 天天开，桃花朵朵来。那给我一个尝尝。去成都特展上汽大众展台就行，他们用盲盒的形式免费送，还有包付款。如果去不了也没关系，来我评论区点链接，一样有机会能抽到。除了月饼，你还有啥爱吃的？水果啥的。饭后水果一般还吃点榴莲呢，还得拿那微波炉打一下子。人胃寒，吃不了凉的。反正你告诉他，赶紧把他的骨从冰箱和微波炉里拿出去。我就不能把这威胁我呀！法治社会，他们能呆呆不能呆。大爷让饭呀？我巡逻。
赶紧把你的东西从冰箱里拿出来，这办公室没法工作了，知道吗？不拿，我就爱吃点重口的，都我个人自由。你不拿是吧？不拿，你就不拿，你就愿意吃重口是吧？咱你给我来，我不拿。你来，啥意思啊？你猜。所以你们是被迫在室外办公的吗？老板开会说我们工作效率低，小涛站起来了，说外面热，可以上室外办公。效率低就是因为办公室太舒适了，外面40度的天，刚好能够激发大家的斗志。老板听完就给我升职了。就因为他的向日葵工作法，很多同事们都中暑了，同事们在外面晒得红一块黑一块的。向日葵工作法啊，为了让大家挨晒，我会根据太阳东升西落的轨迹，让大家跟着太阳挪地方，保证晒满一整天。那同事们晒伤了怎么办？怕晒多穿点衣服。喂，起来，地上凉。好像是中暑了。热水啊，怕你凉了。这种情况碰上恶劣天气应该就取消了吧？更惨了，上回碰的雷雨天嘛，让我们在树下办公，谁干得慢让雷劈谁。你怕劈不准，就困俺的游戏，你雷吗？那效率上来不就减少伤亡率了吗？你工资不是白拿的，拿钱你得办事儿。你上厕所去吧。你就不怕同事们趁着上厕所凉快偷懒吗？不怕，我有的是手段。晒不到太阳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。那你确实有手段。我们受不了了，我们要吹空调。完成工作的才能吹。那我看老板买的宠物都能吹空调，我们连宠物都不如啊！老板装的那是华菱新风空调，没时间遛狗就给办公室引入新鲜空气，排出浊气，内外流通才散味儿，而且是多重净化空气，它那娇生惯养的小毛才能健健康康的，还缔造超静音。你看它那鸟在办公室睡得多香。老板买来是给宠物用的，不是给你们这群用的。动手！哎，别整啊！哎，效率确实提高了呀，而且这里有猫有狗有鸟，我也不寂寞。猫和鸟都看见了，怎么没看见你的狗？我就是。出完差往回赶，让他订票回公司。他把终点和目的地票买反了，同事们坐了一天火车又回原点了。那我平时买票都是买从公司出发的，忘了自己在外地了，买反了。谁他妈坐车从终点坐呀？我们公司还有事儿呢，看不明白他别打呀。那买反了我有什么办法？我也不能让司机掉头啊。把买票这么烧脑的任务交给我，他们就没责任吗？一下车我们还搁这纳闷呢，怎么这么像？他说高铁站都长一个样，终点和起点都在一个地方，那可不一样吧？你是什么时候发现做反的？上车就发现了。我问列车员几点到，他说你们已经到了，那还再次欢迎了我们。那怎么告诉同事？我暗示他们了，我一直给他们单曲循环反向的钟和忘记时间。忘记时间啊，一直倒退到原点，倔强坚持对抗时间。没时间了，公司有客户还都等一天了，客户我们到哪了我们都没敢接，客户给我拉黑了。既来之则安之呗，就当是团建了。谁他妈跟你在铁轨上团建呢？同事们晚上快点睡哪？睡卧轨啊！同事们看起来确实挺辛苦的，这个善存蓝瓶送给你们试试，里面含有22种人体所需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像 B 族、硒，还有生物素维 A。打工人年纪轻轻就发际线后移的，就得注意营养补充。老板电话，你自己跟他解释吧。喂，老板，那个你们买到票了吗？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。好消息是票买到了，那坏消息呢？票买到了。辛苦干1个月了，最后工资给我们发了张彩票。为了节省公司成本，我向老板提出了用彩票代替工资的方法，既给了报酬，又给了惊喜，每天都有发大财的机会。要你不心动吗？我们心都死了。他上个月销冠，辛苦干了1个月，一开奖天塌了，到手2块钱。我坐公交车去兑的奖，回来一算还亏了1块。咋的？找个正常公司的班上。自己手气不好赖谁呀？而且公司标语都写了，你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但可能是指甲盖刮来的。那新闻上不经常有中几百万的？我这保险怎么没交？中奖了自己交。那我也没中啊。没中还要啥保险？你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先吃上饭。入职的时候跟我们说，只要努力干，工资上不封顶，是不是？当时这么说的。我们还挺高兴的，忘问保底了。但是很公平啊，公司有完善的发彩票制度，谈成客户可以发一张刮刮乐，你销冠就更牛逼了，可以自选彩票号码，偷着乐。你有没有想过彩票发财概率挺低的？那你上班打工发财概率就高吗？他还说是风凉话了，同事们现在一看见他拳头都转起来了。对呀，我们都快气死了。别红了，给你们整瓶尖叫喝喝。来，这红尖酱一股雨后青草根的味道，像东方树叶一样变好喝了。我喝着像杏吃呢。香就对了，里面有人参粉，这红尖酱每个人喝起来口味都不一样，就跟中彩票一样，特别神奇。发工资了，又彩票啊！晚上盯着点电视，别耽误开奖。我中了2000。哦，这是你在公司挣的，算你的业绩，明天找财务再领2个提成。
彩票大工资绝对可以颠覆以往的发工资方式，危机与机遇并存，这不正是职场的现状吗？老板高明，不过我还是担心，万一有同事真中了大奖怎么办？开完奖再发呗。哎，听说你被同事孤立了，是他们不识好人心。公司消防演习，他给我们准备的湿毛巾捂住口鼻，同事们没揍他不错了。湿毛巾捂住口鼻是常识。他用的是尿。公司停水了，这种事儿理应得质疑。你能确保每次着火身边都有水吗？不能。但是能确保有尿啊。我们现在呼吸都有骚味儿。他这种行为确实挺让人上火的。能不上火吗？那毛巾焦黄的，白色毛巾让他们还染成卡其色了。你们就能分辨湿毛巾颜色不对吗？我还以为病毒查的。就得按真实发生火灾的情况去演练，不然演练还有什么意义？当初演成了一种常态，那认真就成了一种罪。看得出来，你确实挺认真对待的。你懂我的点。你离我远点。他是认真了，现在办公室让他整的都骚骚的，我们都没法办公。还好当时我跟李爽玩游戏来的，他给我毛巾我没要。啥游戏啊？剑与骑士团呢？最终幻想制作人监制的冒险 RPG 大作，3D 精致建模加动画级战斗特效，玩起来全程无尿点。现在首发新人直接0元解锁全部角色，点击左下角下载还有额外300抽，10分钟不到我就能集齐副角全套穿梭武器，战斗直接变身武则天阵容模式，一招扫一片。你是怎么想到用尿这个办法的？我女神教我的，每次表白她都嘱咐我，没有镜子还没有尿。作为老板，你怎么评价员工的这种行为呢？你好骚啊！哪儿骚？出差路上车坏了，他说找人修车，那师傅修偷摸把车开跑了，把我们扔高速上了。师傅没骗人，人家真修好了呀，跑得可快了，你技术没问题。他脑子有问题，车修再好让人家开走了有啥用啊？我们他妈晒死了。修车师傅要开走，你就没拦一下吗？他说修完试车，我点了火就问我发动机响不响，我说响，我挂上档又问我快不快，我还没说快呢，他一脚油门就开走了。可能是遇上偷车的了。那师傅骑共享单车来的，开7座商务走的，可他妈赚死了。就这么水灵灵的让人开走了。修车师傅谁联系的？我联系的，他们都没办法了，我才动用了我的人脉，发了个朋友圈，立马就有朋友介绍了，说专业搞车的。你看，是啊，你能咋来呀？你不用管我咋来，谁让一会儿你们自己咋走啊？你联系的人叫侠盗猎车手啊？啊！最可气的是，我们当时看那师傅把车开走了，我们要拦，他告诉我们没事，让师傅测试一下。他妈测1天了，到现在他也没回来呀。你怎么放心把车交给陌生人的呢？师傅修之前让我交2000块钱押金，说怕我跑了。我一听都怕我跑路了，那还能是骗子吗？没想到跑的是他。钱你也交了？这就多逼吧，又让人骗钱又让人骗车的。我们行了还有个开个车呢，我这样给人2个大嘴巴。广告先别生气了，吃包太平咔咔脆消气吧。这是我最近发现的一款解压保证零食，太平咔咔脆，入口的咔嚓声治愈又解压，跟现在的情况很适配。口感清脆挺不错的，不过我控制期不能吃太多。这个吃起来很正的西式风味，跟薯片一样，又香又脆，但它是非油炸的，上面裹粉满满营养，控制期吃也不会有负担，一口一个超满足。那我回家安排上。那车不是我一个人能丢的，反正这个事儿大家都有责任。挺老实个人，怎么还跟那侠盗猎车手有合作呢？胖哥，我咋跟老板交代呀？老板呢？你在车上睡觉没下来呀？一块儿偷走了啊！同事们骗我跟他们出来谈合作，结果他们走时候没叫我，把我卖给人家公司了。是谈合作呀，围绕他展开的。他平时乐观满盈的，跟同事们关系也不好。老板让我找个机会把这害人之马送出去。那我还纳闷呢，那平时带我出来都愁眉苦脸的，这次跟我有说有笑的，又给我塞水果，又给我整理行李的，原来是给我送行。毕竟最后一面了，不得留下点好印象吗？就这，人家老板还不愿意收他呢。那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那我都老员工了，我不要面子吗？我以为以我的资历和口碑，肯定是非卖品。那卖我的时候就没考虑吗？不用考虑啊，同事们都投过票了，全票通过吗？连保洁跟保安都投的赞同票，口碑我没听说过。老板那时候不说招他，还不如招条狗啊！你是怎么发现他们卖你的？他们谈合作，谈着告诉我让我回避一下，然后他们微信扫上码了，我一看给我踢出公司群了，太欺负人了。方便问一下，你们卖他卖了多少钱吗？赔钱呢，我们扫的是付款码，就这人家还不愿意收呢，就白送他们个员工，他还说我们是嫁祸呢。赔钱也得把我送出去，那我更气了，我就这么卖不上价吗？既来之则安之，没准新同事待见你呢。行，新员工你客气点。花钱买的客气啊。公司没了小涛会有什么影响吗？公司没了小涛，就像一锅粥里少了一颗老鼠屎，毫无影响。哎，这么快啊？什么做好了？小涛的入职分享 PPT， 要不我怕人家不要他呀，用雀飞日文做的，
把他的工作简历、项目经历资料上传给讯飞智文，只要1分钟，一份30页结构清晰、排版精美的 PPT 就出来了，而且还给增加了动效，照片加了点动画。1分钟生成30页，这么快？对呀，讯飞智文内置超多精美模板，还支持图表插入、动画配置等实用编辑功能。自己做的不满意，用它 DIY 也行，非常方便。咱买下小涛是出于什么考虑的呢？他前老板跟我说，他是一条非常忠诚的员工，打算给他安排什么工作呢？安排他看门。听说你把公司电脑资料全删除了。为了他，干什么我都愿意。他暗恋新来的女同事，答应帮人家赶工作进度，趁着下班把全公司文件都删了，做好几个月的方案没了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不会写方案，但是我会删呀，是要让大家都回到起点，进度这不就赶上了吗？他删就删了，为了防止我们恢复，电脑系统都重装了，还设置了开机密码让我们猜，3重加密。我把开机密码设置成了他的名字缩写加生日。他喜欢看解密，不浪漫吗？同事们上午来了，先装电脑，再破解密码，这一天下来啥也不用干了。这马上要到交付的时间段了，我们怎么办？就是七七，我还想去参加真农万人牵手大会呢，这下得留下来加班了。方便问下，你们发展到什么程度了，值得你这么做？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已经聊到见家长了。大令，下班一起看电影吗？那你同事感谢他了吗？感谢啥呀？他的文件也让小涛删了，早上来了追着小涛一顿毒打。你说你删同事的可以理解，你咋把他的也删了呢？都说了赶进度了，那不得跟同事们同步起来吗？再说我删了别人的，不删他的，那不引起怀疑吗？而且我删了他的文件，他也删了我的脸呀。你这不用处理一下？别动，上面有他指纹。恋爱不是你那么谈的，干出这种事你还有脸喝奶呢？你不懂，这是我大令爱喝的，而且这真浓精装高钙牛奶，越喝奶味越浓越醇厚，它有1.6倍钙，超高钙含量，富含维生素 D， 促进钙高效吸收。拿着它也算和我大令牵过手了。你大令说的对，真浓牛奶确实好。刚好他最近和《非诚勿扰》在办万人牵手大会，你给我去现场让你体验一下。这么多人，这就是万人牵手大会啊！壮观不？找对象你得用正经手段呢，天天整你那些歪门邪道能行吗？作为老板你怎么看？小涛的行为给公司带来了严重的损失，我决定给予罚款处理。别点了，罚款系统我也给重装了。我们天天熬夜加班到凌晨，最后告我们没有加班费，还得扣钱。法定工作时间是8小时，他们加班超时的算违法收入，得罚款没收。不想给加班费你早说呀，不干就是了呗。你这不恶心人吗？加班罚款谁想出来的？我想的呀。老板听完都夸我了，说我归点的多，赚钱你得合法。那这样你的加班费不也损失了吗？我从来不加班，没有加班费。确实挺过分的。这还行呢，他客户昨天晚上签的单子，最后他跟我们说晚上属于加班时间，也是非法所得，提成1分没有。上班干活就和吃自助一样，超时了还吃，不撑得慌吗？不罚你罚谁？那同事怎样才能避免罚款呢？不要加班费就行了，大家义务加班，没收入就不算违法所得了。那不要加班费，我们加班陪公司玩啊？那同事们加的班算什么？对，算志愿者呀，不伟大吗？那大家以后都别加班了，不管干不干完，到点走就完事儿了呗。我走了。瞅着别冲动啊！你别拦我，打的车到楼下了。你刚打的车这么快就打着了？滴滴叫车多快呀！最近还上线了无车赔活动，从3分钟升级100秒了，更快了。100秒超时不用打，还可以享受优惠券呢。上滴滴 APP 目的地搜索无车赔，或者评论区置顶链接就可以领取权益。我走了。下车回家，不然再送我打上了。我也打一个。作为老板你怎么看？小涛的想法与我不谋而合，不过如果加班不给钱的话，以后大家都不加班了怎么办？我有办法，以后大家下班时间再来上班，这样工作时间都属于加班，可以白嫖他们。你比我还没良心。良心比心。说因为你同事没活干了。我这是在让老板享福。他往老板上加班费，老板不给，说吃亏是福嘛。这小子回来就让我们也别干了，说一切后果他担着。你这是吃亏是福吗？那公司门口福字就没必要了，贴亏就行了。这怎么还贴到了呢？亏到底吗？不光这样，老板家门口的福也让他给换了，老板现在干啥还赔。好吧。哎你尾款别结了，定金我也给你退回去。我们老板他就爱吃点小亏。如果吃亏是福，那我希望我们老板福如东海。老板说吃亏是福，也没说他想吃亏啊。那有福同享吗？有亏吃不带上他，多不仗义啊！反正老板这亏是真吃啊，他还把客户全接到对面公司去了。我们现在都没有活干，公司都肥逼不挣，天天亏钱。现在你们这样对老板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这是老板的福分呀！只要能让老板亏起来，没人管他是钱亏还是肾亏。涛，项目延期造成损失，客户来要赔偿了。老板有福了。这边请。哎，干嘛？老板你自求多亏吧。那涛
客户没了，你们不着急吗？我觉得老板说的有道理啊，公司吃亏，我们想服务，现在没人干了，白天摸鱼睡觉，晚上看奥运呢。还看啊？我太困了，最近熬夜看奥运，还胡吃海塞，我都上火了，牙疼嗓子疼。那你早说呀！来，给你试这个精致牛黄解毒片，去救火。作为老板，你怎么看？这是对吃亏是福的误解。员工没奉献精神都不吃亏，那当老板的怎么占便宜呢？那你觉得员工吃亏到什么时候才能享福呢？至少得65岁吧。哎呦，你他妈吃亏是福。谢谢。听说你们把工作都扔给老板了？能者多劳嘛，他多干点是应该的。老板说多干活才能证明自己的价值，能者多劳吗？那我们也没有那能力啊，就少劳点呗。那工作谁来干？老板呀，他拿钱最多，肯定是最有能力的人。吃了。我认为这种行为非常幼稚，多干点就觉得自己吃亏了，难成大事。你心态还挺好。普希金曾经说过，阴郁的日子里也要心平气和。这么多我干得完吗？能者多劳吗？我承认我们不能，搁公司混就行啊。你等会儿，客户电话。怎么的？你忘了咱们是老板手中的饭桶，知道吧？对呀，一个饭桶干太多，名不副实，那不节约了吗？大爷，你不看门也是因为没能力吗？嘿嘿，我有能力看毛门啊，让老板自个儿看门吧。把工作都扔给老板不好吧？少造少错啊！之前总没挑毛病，就是因为干的太多了。只要公司能维持正常运转，谁干多干少又有谁会关心呢？我们干多少也是有逻辑的，都是根据自己在老板口中的评价来的。你像我们就是老板口中的饭桶，这公正无虞就行了。他是老板口中的精英，他干的就多。现场这么吵，客户能听到你说什么吗？当然，我知道中央平板 MacPad 2的 AI 声纹驾到。你能听不清啊？太慢了。现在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无论在哪，现场多吵，客户只听你的。搭配着 OLED 荣耀视力舒缓绿洲护眼屏，护眼技术十分强大，专业编辑创作，文档编辑美化更费心。像你这样一天不得充好几回电？一次不够，它的电池多大，续航没压力。你还挺努力的。我已经做好65岁退休的准备了。我觉得这么多能者多劳吗？开这么大公司，你多有能力？我有个屁能力，我爸有能力。让你爸也来。